如果此时有普通百朝之地弟子站在这儿，看到宫殿里强者，定然会大吃一惊，因为这里几乎汇聚了百朝之地 80% 以上的顶尖势力。其中除了大黎王朝老祖黎桑、大唐王朝老祖李玄机、大商王朝老祖商纣、大前王朝老祖丁千秋、大永王朝老祖裴东行等等，还有天机阁阁主上官禄、百朝之地丹阁阁主赵天生、百朝之地气殿总殿主素老、百朝之地血脉圣地会长江无涯。不仅仅如此，其余的例如玄阴阁阁主花云凤、天剑宗宗主万剑一等等强者聚在其列，更有各大中等王朝的诸多老祖，可谓是聚集了百朝之地80%以上的顶尖力量，堪称是变态呀。只是此时此刻呢，这群人脸上表情都不太好看，一个个眼神冷漠，带着冰冷之意，空气的气氛显得极为凝滞，难怪他们有如此态度。这一次啊，意外发现远古遗迹之后，七大王朝先想要封锁入口，只让他们的强者进入，可谁料到消息传得快啊，很快丹阁、玄机阁、气殿、血脉圣地、天剑宗等等势力，还有其他中等王朝也是纷纷赶到了。若是一般中等王朝，他们拦也就拦了，根本是无力反抗的，可偏偏还引来丹阁等等势力。而丹阁等等呢，虽然在百朝之地无法跟七大上等王朝相比，但其背景深厚，即便七大上等王朝也是不敢随意得罪的。除此之外，玄阴阁、天剑宗传闻其在北天域也有背景靠山，如今消息既然传出了，他们自然也不好拦。若光如此倒也是罢了吧，偏偏郁闷的是，自从进入远古遗迹，他们接连遭遇危险，而且危险爆发的极为突然，以至于各大势力陨落了不少强者，这让各大势力如何开心得起来呀？甚至于呢，丁千秋等上等王朝老祖都差点遭遇危险了。若不是天机阁阁主上官禄、气殿殿主素老等人破解危机，恐怕一路走来，这群人起码还得死一半。更让他们无语的是，一路上走到这儿，经历这么多危险，他们却发现呢，进入宫殿之后，遗迹竟然没路了，这让他们如何不郁闷？怎么样，找到机关了吗？脸色阴沉，大黎王朝黎桑老主冷冷地道：“黎桑老祖，还请稍等片刻。”天机阁阁主上官禄额头冒汗，若这次进入遗迹什么都得不到，那损失可太大了。不仅仅上官禄，气殿老主素老等人也在仔细观察整个宫殿，寻找着出路。突然，有人无意中碰到宫殿一个底座，令人牙酸的机械声响起，宫殿前方突然出现了一道大门，所有人激动地抬头看去，这一看所有人瞬间愣了。只见宫殿墙壁上裂开一道高达10数米、宽达数米的大门，可这大门外面不是什么房间，也不是什么通道，竟然是一片绿油油的草地。放眼望去，一片青翠松绿呈现于众人面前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清新的味道，仿佛遗迹后方根本不是什么天魔秘境，而是外界的一处宁静山水。这是迷幻大阵。众人看到这一幕，眼中皆是震惊，其中更是有人惊讶地开口：天魔秘境乃是远古人族和异族战斗的地方，数万年来早已经形成了一片荒芜的废墟，如今在废墟后方出现这么大一片山水，让人根本不可能相信。毕竟以天魔秘境气候，根本不可能出现这个场景啊。很明显这是假的，而出现这个情况最大的可能就是迷幻大阵。不，不是阵法。丹阁赵天生阁主、气殿殿主素老以及天机阁阁主上官禄此时来到大门旁边，仔细辨别一下，纷纷摇头。如果是阵法，必有阵机、阵眼还有阵纹，他们几个在阵法方面都有不弱的造诣啊。其中气殿殿主素老更是一名7级阵法大师，但从这大门上他是看不出丝毫的阵法痕迹和波动，就算这幻阵等级比他修为高，也不可能让他这名阵法高手一点端倪都看不出来。
难道和一开始一样，也是某种机关？人群有人开口。也不像机关。素老和上官路摇头。如此场景十分清晰，站在这里甚至能感受到扑面而来的清新气息，不像是幻阵能做到的。至于机关术，虽然十分奇特，但想制造出这种如真似幻的场景根本不可能。两人都是十分肯定。哎，那是什么呀？见到上官路和素老说既不是幻阵也不是机关术，众人脸上都有难色。好不容易发现这么一个机关打开了一个通道，但却出现了这么一个场景，即便是他们再对远古遗迹有所惦记，那也是不敢贸然进去的。毕竟先前各种危险，他们一路走来，陨落武王已经足足二三十位了，现在可是没人敢继续冒进。哼，管他是什么，既然几位不知道，直接找人试一试不就行了。这个时候，大黎王朝黎桑老祖突然冷冷的一笑，而后他看向丁千秋。丁千秋，你豢养这几个废物是时候利用起来了吧。说完，他目光撇向丁千秋身侧几个血迹斑斑的武者身上。如果秦晨在这儿，他马上就能看出来，这几人正是刘泰、刘玄心、莫天明三人。此时三人身上都是伤痕累累，浑身是血。莫天明最为狼狈，整个右手直接消失了，极为狼狈不堪。李桑，你想找人试探，为何不让大黎王朝弟子自己去？一道怒喝响起，却是从丹阁后方传出，居然是大威王朝丹阁阁主卓清风。此时卓清风一身修为已经达到七阶初期巅峰了，他正愤怒地看着李桑。李桑老祖，你屡屡找刘太他们麻烦，太过分了吧。堂堂七大上等王朝老祖，屡屡针对几个晚辈，算什么能耐？紧接着另外两道冷喝声响起，却是从气垫和血脉圣地一方传来，正是耶律洪涛、南宫离。此时二人也突破到七阶初期巅峰了，但在整个宫殿里也算是修为最弱的武王。对于三人开口，宫殿里其他武王都显得有些见怪不怪。自从丁千秋派人把大威王朝刘泰等人擒来准备做探路石之后，这三名大威王朝的武王一直都在反对。本来呢，刘泰他们早应该死了，但正因为卓清风他们抗议，这才让丁千秋没有肆无忌惮让刘泰等人送死。再加上啊，刘泰几人运气也确实不错，哎，一路闯到现在居然才死一个。其他三人虽然身受重伤，但却无性命之忧。不过此时呢，又到了需要探路的时候了。众人根本不用想，已经把目光落到刘泰等人身上。既然不清楚前方到底有什么，那正好让大威王朝武王前去探路。若没危险，大家自然能进去；若是死了呢，哎，反正死的不是他们势力的。丁千秋冷冷看了卓清风三人一眼，而后又看了刘泰三人，嘴角勾勒起冷笑。李桑兄说的不错，此地既然无法探知，那就让他们三个进去探一探。丁千秋淡淡的开口，根本无视卓清风他们的抗议。丁老祖，卓清风他们脸色顿时变了。只是刚一开口，丁千秋冰冷目光便是冷冷凝视而来，宛若利刃一般架在几人身上。三位，本座先前看在赵天生阁主、素老还有江无涯会长份上，这才对你们一路屡屡挑衅并未动怒，甚至为此还特意照顾他们。但现在三位管得太宽了吧，且不说诡异之地的确需要人去探路，再者这三人乃是我大前王朝俘虏，三位屡屡插手我大前王朝内事，过分了吧。丁千秋一声冷哼，面露不屑。丁老祖，过分的是你们吧，阁下明知刘泰已经身受重伤，战力大跌，还让他们去探路，这不是让他们送死吗？卓清风怒喝，极为不忿。送死？我就是让他们死，你又如何？丁千秋身上蓦地爆发出杀意，眯着眼睛道。
我劝阁下不要太嚣张，我不动你是看在赵天生阁主的面子上，否则一个小小的初期巅峰武王，本座说杀就杀了，岂有你张狂的份儿？你卓清风三人浑身颤抖，心里却充满了无奈。哎，卓清风，你乃丹阁副阁主，将来甚至有希望回归北天域丹阁，就算是曾经在大威王朝就任过，何必为几个废物出头呢？他们的生死与你何干呢？三位之前能为他们开口已是他们荣幸了，现在情势所逼，何必拘泥于这些呢？哦，就是就是，让他们探探路也算废物利用了吗？有其他中等势力强者开口缓和气氛，也是想跟卓清风他们搭上关系，留个善缘。毕竟七阶炼器师、七阶炼药师在百朝之地任何一个地方都足以担任上宾了，受到尊敬啊。废物利用，卓清风他们怒笑，这是三个活生生的人呢，可不是什么东西。你们难道没有耻辱之心吗？卓清风三人悲愤，这些人号称各大势力的老祖，行事起来恶心得让人想吐啊。此言一出，宫殿气氛瞬间凝固了，周围不少武王纷纷不善地看来，神色震怒。羞耻之心，自己好心给这三人台阶下，但卓清风三个未免太不知好歹了，简直就疯狗啊，逮谁咬谁。虚伪，你若真是怜悯他们，就该代替他们去闯这莫测之地，只知道在这大叫又算什么？对，同样是来自大威王朝的，总得表现一下自己善意，但内心究竟如何想，那可未必了，虚伪至极啊。有几人冷笑道：都给我闭嘴。一直没说话的赵天生阁主此时突然冰冷地开口道，他们开口，场上气氛再度一变。这些中等势力老祖敢怼卓清风三个，但未必敢怼赵天生等等单阁在百朝之地的代表人物，一旦惹得对方震怒，撤出所在王朝单阁、气殿以及血脉圣地，对他们这些中等势力而言，那可是不小的打击呀。顿时讪讪地住嘴了，不再说话。卓清风三人把目光看过来，此时此刻只有赵天生他们开口，或许有一线希望救下刘太。哎，卓副阁主，这事情毕竟是大前王朝内事，我等身为百朝之地的单阁代表，也不能左右各大王朝的想法，我们不能参与到各大势力的争斗里去啊。赵天生叹了口气说道：是啊，我等一路前来能说的话都说了，但此事乃是各大势力内事，我等我倒不便开口啊。南宫里，你也不用太过担心了，大门后的景象虽然诡异，但也未必一定有危险，古人云，吉人自有天相啊。素老、江务雅等人也是纷纷开口了宽慰三人，显然他们没有出面的打算。